OK，来，好的，各位安安，我是阿秀，欢迎收看《勇者斗恶龙三：传说的起点》。嘿，不好意思，因为今天搞新桌子，搞得太晚了，弄得大概快5个小时啊，舒服，满意，感觉就是爽，没什么好讲。哎呀，快一点，按错了。荧幕变得比以前还要高，所以有点不很奇怪。不过说实在，就是更可以躺着玩，爽啊！现在是要去哪里？为什么是冻在这里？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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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错。地没改到，现在才发现。我说现在给我一艘船，然后嘞，船在哪里？我忘记了。哦，在这里啦。然后接下来要去，好像是北面吧，去北面寻找那个达雅，达玛神殿。哦，这个是啥小？传送阵。现在连基拉都不用翻。
怕火什么鬼？怕火鼠就没什么特别。就这样绕一圈啊，没有任何意义，就这样绕一圈。给我偷个狗！
大爷去搞事啊，没辙。不知道欸，反正每当近过年，就是都会这样子，我也觉得很微妙。哦，我现在才注意到，哦，会安全的走过会造成伤害的地面。那地图要说小还是大嘞？干好难形容啊。对啊，我们故事走到现在顶多三分之一而已吧，搞不好连四分之一都没有。你看整个地图，一大块都是灰的。我们对这世界了解还是太少。被灭了吧？暗夜油灯可以这样，感觉就是个事件道具啊，可以反复使用。真的感觉就是事件道具。换日照，哈？哦，是可以切换白天晚上的哦。这个好哦。你的珠宝在哪里？交出来！像死又好像活着。哦，懂了懂了。哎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我刚才第一时间反应过来，这可能是晚上才会有事件，然后就看到你，看到你说的话，我就更加确定我的猜想啦。在这里有人就活过来了。你说的那个思路比较是在那个叫什么？比
较是在那个叫什么？怎么一时间讲不出来？好像是 FF 系列吧？嗯，感觉起来比较像是 FF 系列才会有的。对啊，幽灵村。要不然这里本来就是一群不死怪的人聚集的地方。沿河流匿名而上，奈克罗钢拱。看，他就在暗示我那个地方的怪很强嘛。在耐克刚好三代就有飞空艇吗？哇，这个就是要有可以开钥匙才有办法。圣剑三用的道具好像有欸，最后的钥匙，波哈勒德遥远南方的岛屿，兰西勒。神鸟是那个啊，我们这个可以在空中移动的交通工具。天亮之后人都不见了，遥远的南方是不是？行到下面来做导出看一下。感觉这里的敌人很强哎。哼，干，真的有点强。但是还撑得住。
收集六颗宝珠就可以来这边让一只龙诞生，是不是啊？感觉就是这种操作啊，像六代就是可以用笛子叫鸟啊。真的有点，比想象中更强。用怀念这个词来形容好像也有点怪怪，毕竟它是重置版。不过也是啦，因为系统还是我们熟，还是那旧系统啦，所以自然还是会多多少少，真的是会就是，其实像我自己本身玩到现在来，也是因为就是主要也是怀旧。因为前面三代，四五六八九都玩过啊，七代就真的是没玩过。怀念沧桑，沧桑是谁？你说今天我还以为你在讲青田干仓哎，青田干仓还青山干仓，反正就是那个画柯南的那一个啦。格斗天王哦，1994年到那个1999年的游戏，九四到九九，那就是超任到 PS 时期啊。
在这个台里面的谁不是老人家？铁拳 一直都有在出啊！我先到东边这个岛看一下。斗神传哦，哇，那经典啊！鸟神明，鸟三明啊，不是鸟神明，鸟三明单干那个人设的，感觉怎么会这么硬啊？就这款游戏我都没印象，是 PC game 吗？ES One 的秦始皇，那个我真的没印象。像三国志那样的策略模拟啊，那我真的就没玩过。其实我很少玩类似三国志那样子的策略模拟游戏。耕田啊，哇，想耕田就好好耕田嘛你。靠，最讨厌他们放这一招了，那防御力本来就高了，就放这一招并不高。叫最难的敌吧，也就是说，当你还很弱的时候，敌人就是最强，这张地图上目前最强大的人就会冲过来干你就对了。哦，这里就是兰西尔。需要一个补。叫铁面具买得起，铁面具。靠！我主角到现在都还是戴皮帽啊，还敢戴皮帽啊？搞错了，我把它当作药草，结果是圣水，圣你妈水。那你隐身的道具，
妈的，听起来就是。感觉那是自建道具啊，隐身草。我操！摆出了有点装模作样的姿势。大神殿是在后面吧？啊嘞，过不去耶！我要，我要，过不去。哎，要不然试试看夜晚有什么差别？农夫拆你房子，我操，凶狠！兵还没生完，敌人就已经先用他的民，他的农夫就先杀过来了。是他的兵来拆你的房子。跟拆墙，欸，可是这样怎么越听越觉得那根本就是 RTS 啊，就是像世纪帝国那样子的游戏啊。与其说是像三国志的策略模拟，不如都比较像是 RTS 啊。今年快过年，我是不是对不起？不是对不起啦，我的那个啊，因为我都会在我的那个数据机上面放一包乖乖啊，是不是我乖乖没有更新？我乖乖没有更新，所以我的数据机开始才会在那边美送，秦始皇。好，我看有没有机会去收到这一些东西。因为我自己以前真的是很少关注这方面的游戏。光是连原本在那个 PS 上发行的《三国志》，我都基本上就很少。不是很少，就根本都没动，进不去了。
那个火山要嘛就是要有鸟吧。变成铁块，雅斯特龙。哦，懂了，就是敌人物理攻击都会无效的。想想我要往哪里去？不知道是多没钱，睡在门口。奇怪，这里我记得我有来过，我怎么觉得他的人的配置好像不太一样？对啊，我就记得我来过这里啊。我又拿到黑五角了。说说而已，干！所以李立法杖到底是不是真的会消耗 MP 去做造成伤害？
觉得我自己现在御敌率变很高了，原本御敌率就很高了，然后现在深刻感觉好像御敌率变更高，是不是我一直拿着那个黄金爪受诅咒的关系啊？对啊。干对不对？我才闯没几步啊！哎呀，勇者混乱了！靠！新的城堡，哦，这里是达玛神殿，所以我可以转职了。变出活力的大妹，欸，其实这也是初期职业的变换而已啊，等于说你现在练的角色可以不用再变成其他职业啊。我还以为他是会有什么贤者啊，或者是什么。我没有贤者啊，这里没有贤者这个职业啊。啊？转职有等级限制吗？他说不能转职欸，还没有成为独当一面，所以等级不够不能转哦。他刚才说什么？我按太快。吞货，你不想当勇者了吗？这绝对不行。
只有娜娜可以转，可是她就是战士，她还可以转什么啊？转成战士，转成 idol， 还是娜娜本身不是战士？她就战士啊！我不懂嘞。所以有二十级这个限制，而且没有进阶职业啊，那就这几个职业可以转的。而且转之后等级就会归一，所以你要想要练一支全方位，哦。加勇战速度较快，居然还有这种隐藏属性啊！啊，对啊，武术家的速度一定比较快哈，那他当然就可以比较快的勇战速度，欸，比较快的勇战那个啊，勇战恢复术之类的啊，还可以改名字啊。没有进阶职业的话，那我觉得。因为转职后就会变成等级一，唯一的好处就是你可以，你愿意花时间的话，就是所有人都可以学会 很多技能，这样子，就是盗贼可以放魔法，又有战士的，哎，没有战士好像没有什么技能可以学，什么伤口，简白一点就是练技能啦，啊，这个是在六代里面是非常重要的一环。你有很多技能，就只能靠职业来学会。像当你如果可以转职到，欸，勇者的话，勇者有一个技能叫冥想，直接恢复500点 HP， 干爆干好用啊！因为勇斗的世界里面血量上限就是999，欸，500点就直接恢复一半了啊！而且重点是，冥想是技能，所以它不耗 MP。对啊，学会全魔法的盗贼，欸，盗贼速度应该更快，或者是有那个，啊，有战士攻击力的商人啊，他这一代的玩法是这样子啊，就是练角色技能啊，可是他等级变异，我比较好奇的是等级变异是怎样的。是保留现在所有能力，然后你等级变一了，还是会，比如说降低能力，但是能力会降低一点多，可能降到剩三分之二之类的。因为暂时还没有办法去掌握它的设定。哦，有领悟之书，哦，懂了，哦，所以要有特殊道具，你才可以转职成特殊职业就对了。而且贤者，为什么你会选择真女主加罗纳塔？为什么会选择是真女转职成贤者，而不是那个？而不是选择魔法师 ，Why？ 放弃不是。对，宝可梦进化石没错。巴西鲁拉。
一点想要把战事转职，就是稍微试一下转职的那个转职后是怎么样一个状况。可是我要给战士转职是什么？这比较很要思考一下。比如说，我们给战士就转职成为盗贼。不然我们先去转职一下好了，玩一下转职。不知道他这里转职是不是像 FF3 那样子，你要先把他身上的装备全部脱下来。哦，这里居然会掉智力种子。好敬业啊！我想一下，反正他已经是武力输出，武术家也是武力输出，盗贼。迈向崭新巅峰，哦，换为新职业用，哦，这个娜娜也不错。哦吼，他从哪里拿出来的装备啊？
他转职过去之后，能力也都全跟着下降，欸，直接砍一半，欸，力量下降到50，而体力还是很高，46。对啊，他好像是直接砍一半，欸。好嘞，我什么时候又变浪漫主义者？幸福的人，劳苦命。变更一下对立了。哎，娜娜现在等级一，要把它放在最后。MP 升22，为什么都只升 MP 啦？欸，真的，欸，光升 MP， 而且速度哦，速度真的加蛮多的。光升 MB 到底是怎样？真的是光升 MP 耶，欸，但是速度真的是每集都有四点。来干，才刚讲完马上打我脸，欸，只剩加二。四处乱走，看我会走到哪里去。有宝箱，我不会一次就走到正确的道路上，应该不太可能吧？酷的。妖兽，哦，
爆炸他没用，那是代表人不应该去。哎，夏达尔克。年命中率100%吗？哦，感觉没啥小老鹰，银质法式。加防御力，这是四匹。这四匹还是头盔啊？哎呦，居然是头盔！出史莱姆，哎，加罗罗出现了。这金属史莱姆放卢坎有作用吗？我印象中是没有作用，放一下看看。终于肯提升血量，感觉这周的成长才比较正常一点。前面的提升就有点 很极端的感觉。所以我二十级了，可以不当勇者了吗？哦，探知洞窟的楼层，我以为我一瞬间把它看成了探知洞窟中的，还就是这一层楼。还有什么宝箱？我记得我忘记哪一款作品里面就是有这种东西。不是东西啊，技能。你就可以知道自己那一层宝箱到底有没有收过干净。
我觉得迷宫里面的怪物反而比较没那么容易会去撞到，你知道吧？反而是大地图上的那敌人动不动就撞到。去过啊，哪边有楼梯我还没走的。哪里没有走吗？哪边被我 lost 掉？对啊，这三个楼层我都走过了啊。这边也是啊。
啊，还是这是要搭乘，要有鸟才能过来。因为它看起来上面破了一个洞啊。所以就变成说你有，就是你有空飞道具的时候，你就从空中进来这里，然后从空中一路往下走，也是啦，合理啦，因为毕竟现在就给你贤者可以转职成贤者的道具，然后你马上就可以转职成贤者，好像其实有点爽哦。所以现在还拿不到转职贤者的道具，也是合情合理吧。盗贼都十二级，我觉得，我觉得僧侣跟法师我可以考虑来转职。不然就先僧侣先让他转职成武术家好了。只有一个黄金爪可以钻啊，很平均欸。没道理啊，我应该多少一两个可以给武斗家装备的东西吧。还是武斗家就是那一种跟多蒙一样，物理可以击爆干弹的。铠甲不能装备，我觉得可以理解。
下。这里没有卖药草。强力收支虎，他妈比什么黄金戒指还来得强，短臂衣。哎，没有哎，黄金比手指我还强。闪避衣，对啊，我有一套闪避衣啊，我记得我有一件闪避衣啊。袋子里面并没有。我家没什么装备可以买，边有个村子，对吼，看一下盗贼那个向西向北，向西向北不是打马？魔王宝宝。怎么念？八五元吕字，快木板。关机卖掉。
就逻辑来说，武斗家应该是 HP 最多的角色。哇，他体力素质很高啊。这种玩职业啊，洗角色数值的玩法啊，说真的，我现在才知道啊，因为我不知道他以前是不是也是这样的，但是这种玩法我不讨厌，真的。盗贼的嗅觉，我觉得那个盗贼的嗅觉就是找宝箱用的。果然啊，就是探知你这边还有没有宝箱的。我是说嘛，一定有一个技能就是可以这样子玩。
才怪了，全家都怪了。该不会，靠，这里该不会找到他老爸吧？觉得他说的波卡帕马兹就是他老爸。在市场，没看到人啊。哦，在这里哦。所以没错。果然，奥尔特加。所以当年他老爸有在这边。羡慕了，你爸妈是对你不好是不是？奥尔特加的头盔，
以只是来这边收集到老爸的头盔。哎呀！走着走着就捡到生命果实，真的好。好了，不然今天就先玩到这里好了。哎，但感觉肚子有点饿，但是想要去买个宵夜，可是现在11点。这个时间点出去也只有 7-Eleven 的啊，没有什么其他地方好买的啊。OK 啦，那我们今天这一种吃过就先做到这里吧。哎呀。感谢各位的收看，那我今天也是钻桌子弄了一整天的，也觉得累累的了，那我们今天就早点休息咯，先这样子吧，非常感谢各位，我们下一场实况见咯，各位晚安，拜拜。